那么接下来呢，难题就要交给各位评审了。第四届的脑王奖杯将花落谁家，决定权在你们的手上，让我们静心期待。好，重要的结果即将宣布了，老王的奖杯将花落谁家呢？最后的决定就放在了 Professor Thomas Yudohoff 的手上的这个信封里头。现在我们请 Professor Thomas Yudohoff 把信封交给我们的科主。最后的结果在我手上，结果是出乎我的意料，这样的结果与其是说最强大脑的舞台比拼出来的，还不如说是人类历史发展到今天在这个舞台上的折射而已。获得脑王奖杯的是人类脑力选手代表队和人工智能机器人小度。教授为人类选手代表队和人工智能机器人代表队颁发脑王奖杯。